渤海正在变小，难道真的会消失吗？渤海是我国最北的近海，也是完全直属于我国的内海，海岸线全长约3800公里，由辽东湾、渤海湾、莱州湾、中央海盆以及渤海海峡5个部分组成，东西宽346公里左右，南北长550公里左右，面积8万平方公里。渤海三面环路，正好位于辽宁省、河北省、山东省、天津市3省1市之间。沿岸江河纵横，大小河流有40余条，形成渤海沿岸3大水系和3大海湾生态系统。其中以黄河为主的入海河流，每年会携带大量泥沙堆积于3个海湾，泥沙沉积之后就会形成大片的滩涂，导致渤海面积逐年缩小。自1885年黄河重回渤海以来，黄河的入海口附近已经堆出了5000多平方公里的土地，相当于5个香港的大小。海岸线平均每年向渤海推进约390米，年造陆约30平方公里。以黄河每年16亿吨的泥沙注入量推测，最多几百年的时间，渤海就会被完全填平。取而代之的或许是一个面积高达8万平方公里的渤海省，将山东和辽宁2省相连，面朝黄海，未来极有可能再次形成一个珠三角产业链，为我国创造更大的财富。但填平渤海湾真的是好事吗？渤海是一个面积巨大的水域，海水蒸发后的水汽进入大气层，然后通过大气运动把水汽输送到陆地上空，从而产生降水，补充陆地水资源。所以渤海的消失会直接导致我国北部的干旱进一步加剧，而整个气候与生态的改变也必将导致一系列难以预料的灾难。其次，除了石油、天然气等自然资源外，渤海还是我国最大的渔业养殖基地和盐业生产基地。如此优越的地理位置，再加上丰富的自然资源，让渤海沿岸诞生出了诸多优质的港口，尤其是北方最大港口天津港，每年货物吞吐量达1000万级，是全世界排名前10的港口。整个北方地区的贸易进出口几乎都是从这里面向全世界。此外，渤海属于我国的内水范畴，内水可以直接理解为本国领土，外国船只不得擅入。这也让渤海成为了我国极为重要的海上军事要地，由妙岛群岛组成的天然要塞扼守着整条渤海海峡，从海上保卫着我国华北地区不受外国势力侵略。既然如此重要，就绝不可能让它消失。渤海问题取决于黄河，而黄河之患因在泥沙，只要解决了水土流失问题，渤海的危机自会迎刃而解。自新中国成立以来，黄河一直属于我国重点整治的对象，从退耕还林到清淤排沙，70年时间，黄土高原近一半的水土流失面积得到初步治理，每年减少输入黄河泥沙4.35亿吨，明显可以看到流入渤海的水质开始变得清澈了。据统计，自美国成立以来，200多年里，仅只有16年的时间处于和平时期，光2战后被美国打过的国家就多达几十个。即使是远在万里之遥的中东、非洲、亚洲等，美国也是照打不误。对于距离近的国家，更是一言不合就动手，可见美国是一个极具侵略性的国家。但万事皆有例外，美国的后花园里竟然还有一个社会主义国家，每天都在与美国作对，并且依然能活得逍遥自在。这个国家就是古巴。古巴全称古巴共和国，位于加勒比海西北部，东与海地相望，是由古巴岛和青年岛等1600多个岛屿组成，是西印度群岛中最大的岛国，全国面积约10万平方公里，距离美国佛罗里达半岛顶端仅只有217公里，可以说是近在咫尺。按道理，如此近的距离，资源还相当丰富的弱国，美国应该早就吞并了才对。其实，早在1900年，美国就霸占了古巴。不过，毕竟发动的是烧杀抢掠的侵略战争，很快古巴人民就起义推翻了美扶持的古巴政权，成立了社会主义制度国家。换作平时，这种杀了自己的狗还来恶心自己的家伙，必然会遭到美国的雷霆打击。但此时代表着社会主义国家的可是苏联，一个丝毫不亚于美国的超级大国。所以美国也只能压下怒火，采取经济制裁来打压古巴。有了老大哥做靠山，古巴发展非常迅猛，也让古巴更坚定了走反美之路。不过1991年苏联全面解体，古巴瞬间失去了靠山，
没有了经济援助，几乎是赤裸裸地暴露在美国的面前。但美国却并没有发动战争，除了经济制裁外，就是对古巴实施全方面的封锁。其实，美国之所以不敢攻打古巴，原因有3点：第一，苏联虽然解体了，但社会主义国家可不止一个，古巴的后盾仍然还有2个庞然大物：中国和俄罗斯。作为当今综合国力世界第2、第3的国家，中俄对于古巴的支持是美国不得不考虑的因素，也是他无法下定决心拔出这颗钉子的原因之一。第二，美国虽然有着世界霸主的称号，但在近代的几场战争中可是吃了不少亏的，就比如越南战争，损失数千亿美元，也没有获得胜利，更没有捞到什么好处。再比如阿富汗战争，再次损失数千亿美元，但同样也没有达到想要的效果，反而导致美国经济长期停滞不前，试错成本确实太高了。第三，此时的美国外表光鲜，号称世界警察，美洲如此稳定，却是有美国的功劳。若此时对古巴开战，必然会扰乱整个美洲的秩序，到那时就不是用面包能搞定的局面了。毕竟没有任何一个美洲国家愿意活在一个随时会咬人的美国之下。反观古巴，虽然被美国封锁制裁了60年，但古巴人民自力更生，不仅活得很好，甚至某些方面还让美国人羡慕不已。就比如医疗方面，古巴从上个世纪60年代就开始推行免费医疗，医疗技术在全世界也都是领先的地步。再比如文化教育方面，古巴的教育普及程度在整个拉美国家中都是名列前茅的，成人识字率高达 99.8%， 在全世界排名第2位，哪怕是隔壁的美国，也有不少留学生前来求学。稀土是什么？为何美国会如此依赖我国的稀土呢？行内人常说，中东有石油，中国有稀土，不难看出，石油和稀土都是极为重要的战略资源。不过，中东的石油正在面临低价，而中国的稀土却供不应求。那到底什么是稀土呢？所谓稀土，其实并不是土，也不是单独的一种矿物，而是元素周期表中的镧系元素和抗、乙等共17种金属元素的总称而已。另外，稀土其实也并不稀有，全世界到处都有稀土元素，但很难形成矿藏，所以才有了稀土之称。稀土是未来科技发展中必不可少的重要原料之一，如我们生活中的手机、电视、玻璃、陶瓷、环保颜料等，又如高科技产业的人工智能、移动通信、医疗器械等，还有军事领域的飞机、大炮、火箭、导弹等等，这些都离不开稀土，只需在工业中掺杂一点稀土，就能形成性能更加卓越的新型材料，所以稀土也有现代工业维生素称号。值得庆幸的是，我国稀土总储量占全球 38%， 其中重稀土占全球 90% 以上，稀土产量占全球产量的 62.86%， 是世界上最大的稀土储备国和生产国。我国稀土的分布呈现出明显的区域集中性，稀土矿床上千余处，但全国 98% 的稀土都集中在内蒙古自治区、江西省、广东省与四川省这4个地区，形成东南西北的分布格局，并具有北轻南重的分布特点。轻稀土矿主要分布在内蒙古包头、四川凉山，其中包头市的白云鄂博稀土储量最大，约为3500万吨，占全国稀土的 90%， 也是世界最大的稀土矿山。除了稀土储量高，产量也非常高，占全国稀土矿产品产量约 54%， 号称稀土之都。重稀土矿集中分布于江西赣南、广东粤北等地。如果说精稀土是工业维生素的话，那么重稀土可以用工业黄金来形容，特别是在高科技领域中有着无可替代的作用。所以，我国将重稀土作为战略元素，不仅禁止出口，还限制了开采。此外，我国广西、河南、湖北、湖南、山东、贵州、福建等地区也有数量可观的稀土矿。可以说，我国以 38% 的稀土占比承担了全球 95% 的稀土需求。其实说成 99% 也并不为过，因为我国是目前世界上唯一一个拥有稀土全产业链的国家，其他国家虽然也能生产，但产业链不健全，产量差，成品质量低劣，最后多数都是将开采的稀土送到我国来加工。要知道，我国除了稀土产业链完善外，稀土提纯技术方面也是稳居世界第一，单单冶炼这个环节基本就做到了垄断的地步，
并且有关稀土方面的专利已经超过了世界其他国家的总和。虽然我国拥有全世界最完善的稀土产业链和最先进的稀土冶炼技术，但我国却没有利用这方面制裁美国，更不会利用稀土去威胁其他国家，因为中国自古以来就是一个爱好和平的国家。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